近期在基隆的潮境公园绽放着台湾野百合，令游客们流连拍照打卡。台湾野百合为台湾特有的百合属植物，盛开季节大约是4到6月。纯白美丽的百合花加上一望无际的海景，美不胜收。台湾野百合具有芬芳香味，白色花瓣花背中有明显的紫褐色条纹，是辨识它们主要的特征。目前潮境公园花况大约开了6到7成，不同于其他赏花地点的是，潮境公园的百合花有不少就生长在步道边，民众可以就近观赏，更能闻到阵阵花香。但是提醒民众拍照时要多留意脚下，注意安全，请勿践踏及摘采花朵，避免受罚。公民记者蔡宗和基隆报道。